有人问过父母这样一个问题，最不能原谅孩子犯的错是什么？绝大多数答案，吸毒。最近一名留学生母亲正经历了这种绝望。据新西兰当地媒体 Stats 10月12日报道，罗杰的母亲艾米周 Amy 朱茵妮表示，儿子在新西兰基督城读高中时非常优秀，乐观积极，热爱运动，尤其喜欢打羽毛球，但是后来就像变了个人一样，对任何事情都提不起兴趣，非常懒惰。后来母亲才了解到，罗杰在几年前就和朋友一起开始偷偷吸食大麻。2017年他沾染上了合成毒品，从此便一发不可收拾。吸毒小组聚集吸食新西兰在1975毒品滥用法案降大麻归类中等危害的 C 级毒品，其中明确规定，在新西兰持有任何数量的大麻都是违法行为，但政府对制造和销售大麻的惩罚较为严厉，但对吸食大麻的则比较宽松。政府的这一规定也间接地影响了年轻人对待大麻的态度。罗杰与自己的朋友们经常吸食大麻来寻求快感，越陷越深，沾染上合成毒品后更是无法自拔。他靠在上出售电子音乐获得一些收入，而每周吸食毒品要花费420纽币，约合人民币1911元。今年3月他第一次过量吸食合成毒品导致昏迷。幸运的是，母亲及时发现了昏厥的罗杰，马上送他到抢救，接受了三天的。这时母亲才发现儿子已经染上了毒品。他看了罗杰的手机，发现他加入了一个吸毒小组，群里都是这三四个成员到处找寻毒源的信息。成员只要一有钱就分享毒源信息，买来以后聚在一起吸食，而他手机的通话记录几乎都是与毒贩子之间的交流。母亲非常愤怒，想让这些毒贩子远离自己的孩子，于是他给对方发信息，要求他们不要向罗杰售卖毒品，没想到自己却因此收到死亡威胁。尝试戒毒三周无功而返，母亲苦口婆心劝罗杰远离毒品，告诉他毒品对身体的危害。罗杰似乎也感受到了毒品对自己健康的危害，想尝试戒毒，于是在母亲和当地相关机构的帮助下，罗杰开始戒毒，但是坚持了三周之后还是以失败告终。随后他开始复吸，并且改了自己的手机密码以躲避母亲的监督。罗杰母亲说，他的毒瘾太重了，我告诉他这样非常危险，他自己也明白吸毒危害很大，但就是毫不在乎，也不想戒毒。我告诫过他，如果不马上戒毒你会死的，但是他却说，妈妈，我想去死。没想到一语成真，密返回国戒毒路。罗杰母亲想要把他送回国与父亲待在一起，让他在亲戚朋友们的监督下去强制戒毒。回国当天，罗杰去机场的路上磨磨蹭蹭，不断浪费时间。他说自己想去厕所，结果在麦当劳的厕所里又偷偷吸食毒品。到达机场后，在机场的厕所中又一次吸食，最后还把护照落在家中。在取护照回来的途中，母亲发现罗杰意识不太清醒，甚至开始颤颤巍巍，但他还是独自登上了回国的飞机。妈妈没想到这一别竟是永别。飞机第二天到达广州白云机场，在转机期间他再次吸食合成毒品。此时罗杰已经开始意识模糊，甚至错过了飞往山东的航班，只能打电话给母亲求助。尽管父亲为他又买了一张机票，但是他的状况已经严重到无法登机。随后他的古怪行为引起了机场执勤警察的注意，对他进行了盘问后将其送往广州一家。此时他的人生只剩下48小时了，因为吸食过量出现严重幻觉，罗杰异常亢奋无法入眠，甚至趁自己看到了恶魔脑袋想要爆炸，激动的不停尖叫，最终他因眼内血管爆裂而亡。他的父亲在最后的时刻赶到，目睹了儿子生前痛苦的惨状，他的脸扭曲的已经不像是人了。
罗杰母亲后悔把儿子一个人送上了飞机，但也于事无补。他去到儿子生前与朋友聚集的地方，告诉了这些年轻人儿子的死讯，希望他们能回头是岸。统计报告显示，自2017年6月1日起，新西兰约有45人因吸食和成毒品而死亡。根据新西兰警方的报告，合成大麻在新西兰属于广泛流通、容易购买、价格低廉的毒品，而且也是造成新西兰吸毒的人直接死亡比例最高的致命毒品之一。在对罗杰母亲采访的最后，当地警方呼吁，购买毒品是拿自己的生命在赌博。很多人对于毒品的认知还停留在海洛因、吗啡、冰毒这些传统毒品，殊不知越来越多的合成毒品已经诞生。这些新型毒品在名称上博人眼球，令人产生好奇心，效果上也是花样百出。我们感慨时代发展的时候，没想到这些毒品也在更新换代，但遗憾的是，从近些年的毒品数据上看，人们对于毒品的拒绝能力似乎并没有进步。在今天的中国，法律对毒品打击极其严格，化学类的如海洛因、可卡因的贩毒大多数达到50克就足以被判刑，500克就足以被判死刑。但在这样严厉的打击之下，毒品依旧像是一个阴影，盘旋在你我的上空。中华之鉴里曾说过，毒品不是一个人、一个警局，甚至是一个国家能彻底根除的。在吸毒这条路上，只有第一口和无数口的区别，而悲剧往往都是从第一口开始的。你我能做的是提高警惕，对这些东西保持畏惧，珍爱生命，远离毒品。信息来源陕西省禁毒李视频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